大家好，我是小徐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视频呢，就是一期淘宝店铺的探店视频。我们今天要探的就是 Love 黑六家，也是大家想看很久的一个店铺。他们家的粉丝总数呢是506万，是一个两平一高的店铺。然后他们的价格也是比较平价的，就基本上在70-80块钱左右。T 恤的话就是20-30块钱。我一共是在他们家买了两条裙子、两条牛仔裤和一件 T 恤。发货速度还是挺快的，就第二天就发货了。所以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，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买的第一个呢，就是一个黄色的连衣裙，它的价格是76块钱，就是我身上的这件。我买的是一个 S 码，这条裙子拿到手以后，它的色差是比较小的，和图片是差不多的颜色，我觉得还是挺好看的。然后它的版型呢是一个 A 字型的修身连衣裙，它就穿在身上比较显瘦嘛，但是如果是有小肚子的话就要收起来，不然的话就会鼓起来，我觉得不是很好看。它的面料呢就是雪纺的面料，穿在身上比较舒服，比较凉快。然后设计上面的话，就是这上面是一个碎花木耳边，底下的话就是一个木耳边的交叉设计，然后这个袖口的话就是这种绑带，可以系一个蝴蝶结。这件衣服它的做工的话，就是袖口有一些线头，然后这个领口有点大，因为这件衣服它是可以两穿的嘛，就可以当做一个一字肩来穿，然后也可以当做这种拿上来的穿。那拿上来穿的话，它领口稍微有点大，就会往下滑。这件衣服的话，跟我以前买的那个下蛋喵家有一条裙子是蛮像的，但是这件衣服它的价格要便宜一些，而且质量要好一些，比下蛋喵那家质量要好一些。我买的第二件呢，就是一个黑色的短袖，它的价格是50块钱。我买的是一个 S 码，但是这件衣服它的 S 码是有一点点宽松的，就是版型是有点宽松的。它的面料呢是全棉的面料，穿在上很舒服，而且是有弹性的那种。设计上面的话，就是有一个这种社交恐惧症，前面是有一个社交恐惧症的文字，就是很酷酷的感觉。其他的话就比较简单。然后这件衣服我觉得它的质量还是蛮不错的，就是这种黑色都有点容易粘毛，如果喜欢这种风格的话，可以尝试一下。第三条呢，就是一个格子的半身裙，它的价格是86块钱。我买的是一个 S 码，这条裙子我拿到手后，它的色差还是有一点点的，和图片稍微有点色差，但是这个实物的颜色也是比较好看的，就是一个显白的颜色嘛。它的面料是磨毛棉，摸在手上的话就是有一点点那种绒毛的感觉，我觉得不是特别的适合夏天，就因为这个颜色嘛，也是比较适合秋冬天的，秋冬天当打底穿的话应该还挺好看的。它的设计上面的话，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百褶裙，这个裙摆我觉得也还是挺好看的，然后还送了一个黑色的腰带，还送了一个这种格子的包包，就是那种比较温柔的同时又可以酷酷的。它里面还有一层打底裤，所以就不用担心走光的问题。这条裙子也是我比较喜欢的一条裙子。我买的第四件呢，就是一个蓝色的牛仔裤，价格是76块钱，买的是一个 S 码。这条裤子的话，是我不怎么喜欢的一条裤子，因为它对小个子女生不是很友好，就小个子女生穿着有点过于肥大了，而且它这个腰口有点大，穿着就容易往下垮。它的这个裤腿长度呢又比较长嘛，像我穿这条裤子的话需要卷三层才刚刚好。它的设计亮点呢，就是在这个裤带的这个地方是一个白色的拼接，其他的就比较简单，反正这条裤子我不是很喜欢。我买的最后一条呢，就是一个浅蓝色的牛仔裤，它的价格是80块钱，是买的一个 S 码。这条裤子就是对比前面那条来说，是我比较喜欢那条裤子。它刚刚拿到手后是有一点点味道的，不过不是很重。然后它的版型呢是那种直筒裤的版型，穿在身上还是比较好看的，但是裆部稍微有一点点奇怪。这条裤子它的裤腿长度呢，我觉得是刚刚好的，对于小个子女生比较友好。它的设计亮点呢就在这个地方，就是腰口的不对称设计。然后它的面料也是比较舒服的，穿在身上比较舒服，比较适合秋天和冬天，不会特别的厚，也不会特别的薄。
can show me. If you wanna go, then I'll be so lonely. If you're leaving, baby, let me down slowly. 最后呢，就是总结一下我在他们家买的这几件衣服，我觉得这几件衣服质量都还不错，但是那个蓝色牛仔裤我不是特别的喜欢，其他衣服我觉得都还好，质量比较好，性价比比较高，所以就是。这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欢迎关注并帮我点赞、投币、转发、收藏一下吧。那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拜拜。